这个又是辣椒油，这也是家里自己做的吗？对，这个是有点剁椒。这怎么？哎，你别碰，你别碰，也是自己做的，是不是？对的，对的，是炒很多菜呀、之类的都可以。你就这么能吃辣的哈？我非常喜欢吃辣，但是这个对胃不好。我的胃已经是辣胃了，我没有辣，我就开始冒痘啊，或者是整个人。你看别人是吃辣冒痘，他是不吃辣冒痘。那程炫在家里会有，比如说跟你们饮食上的不习惯或者冲突吗？最开始的时候他也没有那么能吃辣吧，但是就被我训练到现在已经跟我们完全一样的水平，无辣不欢了已经。饮食上，我觉得像程炫他可以慢慢适应，毕竟只是个吃的事儿。那观念上，比如说在文化上，会不会有什么有趣的冲突？我记得拜托了冰箱刚刚开始的时候，嘉尔跟我们聊天，你就会觉得他对很多事情的很有趣的认知，特别有意思。对，请把那个回忆剪掉，为什么剪掉？因为我现在什么都懂了。可是我觉得那个是我们一起走过的回忆啊。那别剪了。我老公跟我其实还好，就比如说跟我妈妈，他就会有一些就是会碰撞的点。比如说呢我？老公出去买东西，比如买苹果，是吧？我妈一看，哎，4个，为什么要买4个苹果？啊，就是4不好，不吉利。啊，他就觉得，为什么不能买4个？其实只要妈妈不那么执拗，然后老公又有一个随意的心，就比较容易。我妈妈是一个非常开化的妈妈，她其实是就是脑子里的天生想法就会马上讲出来，但是我妈是可以和谐的，所以我们常常在一起开家庭会议，然后这样聊，哎，最后都会有个特别好的结果，所以我们现在相处非常好。其实有的时候不是说放弃自己的原则，而是本来就不需要那么原则，就是大家不要这么道理。对呀，没有对错。